如果你家还有土豆，快来试试这个贼香的油泼土豆片儿。土豆切成薄片，放清水中洗去淀粉，再放开水中焯烫98秒，再过下凉水，放葱花、蒜末、辣椒面、白芝麻、生抽、陈醋、盐、糖、鸡精、花椒，泼上热油，抓匀，真的老香了，下酒也下饭。有土豆的话，你也试试吧。